大家好，朋友们好，我是修表怪叔小陈。这期视频呢是记录这一支 TAG豪雅的一块7750机芯的保养维修过程啊。我们先看一下这只表的一个实际数据，因为表友呢是我们上海的，然后直接送到工作室。那目前把头呢是无法，因为这个是锁把啊，就是滑丝锁不了，这个是一个问题。第二呢，机芯部分的一个状态呢也是比较糟糕的啊。正面的偏振不稳定啊，就是摆幅不稳定，精度误差不稳定。显然这是一块时间很长的机芯啊，也是属于保养的这一类。侧摆情况下啊，按照跟表友的一个约定呢，就是希望修复的一个效果呢，就是保养之后呢，尽可能把它拉到一个较高的水平段啊。侧方停摆。那大概就是这么个情况，我们先进入分解啊。
大家好，朋友们好，我是旭宝爸苏小陈。今天的一个工作呢，就是这一支 TAG 的一个豪雅。这款豪雅呢，搭载的一个机芯呢，就是非常经典的 ETA 的一个7750。那么7750机芯呢，因为做的实在是太多了，所以说很多一些关于7750身上的一些看似一些比较严重的问题啊，其实见怪也不怪了。那么我先说一下啊，就是这块表呢，我一共处理了几个问题。第一，就是它的那个声耳呢，依然还是沿用它之前坏掉的这个声耳，只不过就是一个用那个钳子呢稍微夹一下就进行修复了。然后呢，把管这个位置呢，因为它这个把头呢，因为它是滑丝的一个状态，然后呢也是重新用丝锥呢攻了一下丝。那目前呢，就是这个把头呢也是恢复正常。当然目前一个锁把呢只能锁3到4圈左右，但是在真空试水当中，正压呢没通过，但负压呢是完全通过。也就是说，正常的洗手、正常的这些日常的生活当中所遇到的这些水呢，是完全可以避免。过程当中呢，也把一些相关的一些视频呢发送给这位表主，知道问题在哪儿，怎么样正确去进行使用，后期呢可以很好的避免相同的问题再次发生。那么机芯部分呢是这样子啊，在整个保养过程当中呢，我更换了一个发条，更换了一个大钢轮，更换了一个自动转向轮。这三个配件当中呢，就是本身对于7750机芯来说，它身上的一些辅件啊，就是很多表友呢都会认为机械表呢它是就因为它的磨损矿量比较小，所以说呢就是通过肉眼呢很难进行观察。但是新件旧件摆在一起进行一个比对的情况下，我想这个呢就非常直观了。齿轮在运行过程当中呢会有个角度压力，所以说它的磨损是不可逆的。那么大钢轮的更换呢，也是为了考虑到后期可能会出现的断齿，甚至于是卡齿卡发条的一个情况，因为7750身上它有这个问题。转向轮更换之后，目前自动上线效率呢是非常高的，非常顺。发条的更换，我想通过最终的一个调教的数据，大家应该也能看到啊，这个是毋庸置疑了。所以整个机芯的一个保养没有更换任何核心的零部件，但从分解之前侧方停摆的一个状态，就是基本上是没有任何规律的这一块机芯恢复到接近于 CVC 的一个技术标准。整个工艺当中，我们能看到的所有的螺丝都是完全的无痕。还是这一句话啊，就是那个我只是做了我应该做的。所以说每一只表呢都会有一个排队的一个过程，但是我尽可能是让每一位表友呢就是不负这个等待，是这样子啊，就是每只表呢我都会用非常就是那个认真的一个态度去对待，尽可能通过这样的一个保养把它恢复到较高的一个水平段。那么当然，因为贴身的东西呢其实也不需要过多的说，因为当这位表主呢，因为这位表主是来自内蒙的一位表友，就是当表友呢收到表之后，实际佩戴该怎么戴。我想在日常的佩戴过程当中，这个就因为贴身的东西啊，它是否正常，其实只有它的主人知道。所以在佩戴的过程当中，我想它是否是如我所说，这表友呢应该心中会有一个非常明确的一个答案。秒针方面呢还是一个问题啊，它主要的问题啊，它这个秒针呢主要是因为针管呢压得太紧了，因为这个针管这个位置呢其实就是一个过匀配合。然后呢，因为这一块机芯呢，我个人的猜想啊。因为在装配的过程当中呢，其实这块机芯的这个表壳跟这个机芯的高度，其实行针位呢是非常低，所以为什么就是那个豪雅在装配的时候，这个计时秒针压得非常的紧，其实应该就是为了避免让计时秒针碰到这一块玻璃，所以它的行针位呢是紧贴着这个玻璃在走，所以这就是为什么就是在分解的时候呢，它的计时秒针呢它怎么拔都拔不起来，因为它压的实在是太紧了，已经是远超过正常应该到的那个行针位，是这样。所以在起针的过程当中呢，就是它的这个你可以理解为就是它像铆钉一样的这个切面，它咬不住这么大的力，直接就脱掉了。那么因为也是预多了，所以说呢也是通过工艺上的这个小技巧，既保住了那个秒针管，又保住了计时大秒针，是这样啊。别的呢就没有什么了，常规的一次保养吧，好吧，就是整个过程呢稍微有点小复杂，但是结果还是不错的。本期视频关于这块豪雅7750就到这里结束，感谢大家观看，有问题也欢迎私信方式联系啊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